在这个储物间里面，实际上还有2个柜子，这面一个，在这面有一个，2个柜子中间是这一个门，这是一个折叠木头门。储物间那俩柜子呢，暂时先不做，先不管它，先把这些门给它裁出来。这些尺寸呢都超过了400，所以说这一张板只能出来2条整条的门，会剩下一个边儿，那个边儿呢就拿来做后面那个柜子。现在呢就把这些门的尺寸给它量出来，你们看看我是怎么量门的。先量这一个鞋柜，看这个鞋柜这里是平的，隔板是进去的，这一块立板也是进去的。那从这就能看出来，它这一个板还有上面的、下面的，还有左面的这一圈都是裸露出来的，中间这些都是被门子盖上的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这里需要用大弯的荷叶，这里用半盖的，头上那里也用大弯的。那么这一个门呢就比较好量了，直接量它的内空去分就行了。先量宽度，量这个板和这个板中间的距离，这里是1.336米。那在边上这里有一条缝，这有一条缝，这里也有一条缝，这里也有，总共4个缝。每一个缝呢是2毫米，这总共4个是8毫米。按照这个总长去减掉门缝，也就是8毫米。这里的这些门的宽度呢，就是442.6。如果你想要求高的话，精确到毫米，也就是这个0.6，它就是442.6。你不要裁442，也不要裁443，就是442.6。看我写这个尺寸，这是宽度。柜子的长度也就是高度还没有量出来，我写了3个同样的。为什么会写3个一模一样的呢？看这里，这是3个抽屉，抽屉面的宽度和下面的柜门的宽度是一致的。再看上面这个区域，它的宽度和下面是一样的，所以柜门的宽度也是一样的。那么这一个鞋柜，它的柜门总共分成了3份，上面1份，抽屉1份，下面1份。这3份呢是一条板。正常来讲的话，应该是一条板，因为像这个地方它是需要对花的。再量高度，高度直接量到也是量内空。我这里这个空的总高是836，也是有缝的，下面一个缝，上面一个缝，中间呢还有一条缝。这是6毫米的缝，总共3个缝，836减6，还有830。这一个抽屉面的宽度是200，实际就根据自己现场的尺寸去算就行了。这是抽屉面，我这个抽屉面呢就给它做到195，因为这是剪掉缝了以后的。830减195等于635，这个635呢就是下面门子的高度。再就是上面这些柜子了，它的情况和下面是一样的。你看这个边这里也是外圈的这个立板边露出来的，里面呢都不露，只露外面这一圈。这个就简单了吧，和下面一样，量内空，这是1米，1米只需要减6毫米，就是这个门子的长度。那么它的长度呢就是996。然后呢就是量这个空，这个空呢是一个单独的区域，它这个边露出来，这个边也露，这一个门就是下在这一个空里面的。但是这一个门呢是从这里给断开的，房主给的尺寸呢就是上面的门的长度1.6米，和下面这个柜门是平齐的。这个呢也先量宽度，这个比较好量，它是一个单独的尺寸，现在是445。那这一个柜门的宽度就是441，它左右各有一条缝，2毫米。下面的这一个柜门和旁边这里的柜门高度是一样的，它的高度也635。现在也是量总长，这个总长呢现在是2.273米。这一个柜门的上下总共有3条缝，需要减6毫米。那么2.273米减6
还剩2.267米。按照2.267米这个尺寸减掉这一个门635，等于1.632米。这个1.632米呢，就是上面门的高度。这里是衣柜，看这一块板是缩于这个板里面的，然后这个柜子它的门是下里的，中间的隔板呢也是缩进去的，这一个边会露出来，这一个边会被门子盖上，所以这里用全盖的荷叶，这里用大弯的铰链。先看这一个门的高度，整体的高度和旁边这一个它们是一样的，2.273米。那么这一个门也是上下分开的，也是需要剪掉3条缝6毫米。唯一的不同呢，就是这一个中间门的高度和它不一样高。下面这一个门的高度是和这一个抽屉面是平行的，这里都不用量，直接算就可以了。算这一个尺寸呢，其实很简单。看这里，这是195，这是抽屉面的宽度；635是抽屉下面柜门的高度。它们两个加在一起，然后再加中间一条2毫米的缝。那加完了以后，就是这一个门它的高度，这个就是下面门的高度，然后再算上面的。上面呢就按照总高2.273米减6，减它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些门，这2个门的宽度，顶着它量到这个边，现在是808，这里需要剪缝。你别看它靠边，因为在这个地方是需要拍上一层板的。拍上板了以后，这里需要有一个2毫米的缝，中间有一个，这边也有一个，减6毫米。这里不是2，这也不是2，这里是4，这是4就是因为这个柜子它是通透的，两面都有门，这个门的尺寸都是一样的。那么这些呢，就是这个柜子所有门板的尺寸。这些门板呢已经裁出来了啊，这里一堆。现在先不弄它，这些板有点瓢，搁这一堆压一压，希望能把它给压回来点吧。这板裁完了以后，这里就出来了一些板子条，剩下的板子条呢就做这里的柜子，这面一个，这面一个，中间是空着的，然后在这一个地方是一个折叠门。门呢，就是这一个门，一个折叠的。